许多人在做电子邮件行销的时候，只知道一些常听到的自动电邮工具，但是却不知道，当你寄出这封电子邮件的时候，你的信件在别人的眼里是怎样？你的信件寄到别人的信箱里，分数评价高吗？介绍一个免费测试你发出电邮的工具，我会将连结放在影片下方。测试方法就是，你将你的邮件寄送到他提供的电子邮件信箱里，先把它加入收件人。我随便找一个测试系统来测试，然后寄出一封测试信件。信件标题取名卖你一个烂产品，最后最重要的摆上一个笑脸。你可以自己编写一些内容，但是我比较懒惰，我就上网搜寻一些内容复制贴上。因为我预期我寄出的信可能会被客诉，所以我搜寻相关客诉的文章内容。寄出去之后就可以按一下按钮，开始得到结果跑分。这个不是卡住了，它会等一段时间。恭喜我这封信寄到别人的电子邮件信箱里是没有问题的。我知道大家都很贪心，想要拿满分，那我们就看看哪些地方需要修正。大致上都是无伤大雅的小扣分，有一个比较严重的，大概就是文件格式的问题。把它修正好了之后，你寄到别人的信箱里就可以拿满分了。拿满分的人请在底下留言 See you。